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公立火力哉，我是邵君。公立火力哉不只要讲每个里的故事给你听，还要带你深度认识每个可爱的高雄里哦。今天呢，我们很开心邀请到楠梓区这个清风里的里长来到我们节目当中哦。里长好。哎，你好，主持人你好。是，那这个呢，我们已经闻到摄影棚香味四溢了啦，因为里长呢带来社区妈妈的爱心。那在呢介绍之前，我们先一起呢到这个清风里来一段微旅行，请看影片。如果只有一天的休假时间，离开高雄也不方便，又想带着年事已大的爷爷奶奶出门，该去哪里比较好？或许楠梓区清风里是你的新选择。潺潺小溪被艳红的台湾栾树围绕着，还有白鹭常常来作伴，这样的景色在高雄市区实属难得。还有这间已经100多年历史的庙宇，除了拜拜求平安，扯铃老师还会教你玩扯铃。那我们这个路线最近也刚刚才出版书嘛，所以已经有人打电话在询问说这个路程的问题。那么原则上他主要来跟我们联络，我们都会派专人来跟他做一个解说跟说明了。还有这条绿荫廊道直直通往桥头糖厂，也很适合情侣骑脚踏车。清风里内还有第一科技大学，而最为吸睛的就是生态池，已经成为候鸟常态性栖息之处。白鹭啦，还有一些苍鹭，这些鸟类会陆陆续续被吸引过来，那就达到一个很丰富的一个生态环境。我们会发现很多鸟类都会进来栖息，所以我们就尽量，我们生态池周围就是尽量就不喷洒农药。高雄市区里面水鹭鸟最多，其实我们这里不是都会公园，但是我们这条路线有一个好处。第二，它偏僻安静，这个路线骑脚踏车、骑汽车，这是很适合都会中里面就是小旅行这种方式是最好。规划一趟清风里生态文化之旅，逛累了，社区妈妈也会准备小点心，还有豆皮糯米卷以及黑糖糕。里长李坤祥说：“欢迎大家一起来报名，这些通通玩得到，也吃得到，绝对包局满意。”哇，是里长，我们在影片当中啊看到，哇，清风里有很多很棒的地方哎、欸，是是是，对呀、啊，可以跟我们介绍一下吗？好，说安寿，亲爱的乡亲还有安寿的观众，大家好，阮清风里呢，因为是较早讲叫做土口，那么我们现在我们那个里呢，原则上，在楠梓地区里面讲，我们是人口算是比较多的一个里。那么我们的总面积有2.7平方公里，人口现在大概有25000人了哈。啊，如果公民数的话，就是说有投票的公民数大概19000人这个数目。因为我们是一个新兴从一个农业部落才转型的一个半进入都市型的一个地区，所以我们现在那边就很多的年轻人到我们那边住屋，在我们那边来创业。所以我们这个现在我们的社区里面呢，我们有大学哦，第一科大有高中楠梓高中，那国中就是楠梓国中，跟有楠梓国小、南洋国小，还有我们的新塘国小，那这都是我们的这个社区里面所要就学的位置啊。因为我们的很多年轻人在我们那边置业，所以现在变成说我们像楠梓国中有一半的学生就是我们清风里的孩子。所以我也很感謝我們南亞田國中吼，那些老師、校長啊，大家對我們社區的大家的孩子的教育，所以我非常的感謝啦吼。雖然我們是一個已經進入一個工商社會的一個都市，但是我們那個裡還一直保持著非常破碎的狀況，所以在這裡來簡單來跟大家做一個介紹，也非常歡迎我們所有的親愛的觀眾，親愛的這些鄉親来阮里你来看卖，啊，来阮家买厝，我嘛足欢迎的。是，所以里长，你那边的里算是楠梓区地域啊非常广大的一个地方。对对对，對所以不管是学区啊、嗯，还是像公园啊绿地都很棒，所以吸引很多这个年轻朋友去那边购物啦，甚至也很方便小孩啊日后的就学。对 对, 對, 對，那您自己之前也当过教官。对。对，那怎么会想要担任里长这样的职务？我本来我是伫安南麻溪红的国立海洋科技大学在那边的总教官退休的啦。啊，因为退休以后，在我们社区，我一直在社区里面在做活动，也在我们前任的理事长啊，陈清湛先生的理事长的带领之下，我们就投入到社区里面工作。后来因为有这个机会出来为我们的所有里民来做一个服务了哈。
那我们因为我们这个设计是从民政时代就有移民在我们这个位置的，所以我们这个社区里面呢有很多最主要是两个老的部落，一个是托口，就土库啊，一个是金九卡。那么我们这两个部落原则上都是就是说最早期就在这个地方啊，所以说我们这两个部落里面呢有两个宗教信仰中心啦齁，在我们托口来讲就是清福寺啊，我们主要的共事的这个主神就是清水祖师啦齁，啊清水祖师先给起讲我切让啊，所以我们每年差不多过年开始对切糕，因为切糕就是要拜天公啊，所以我们得用对切一直要忙到初九啊，这段时间在我们峡谷里面原则上尤其在我们的清福寺来讲是非常的老家的所在了齁，啊另外在我们的金九卡也是一个老部落啊，金九卡因为第一科技大学就在我们金九卡的辖内啊，也刚好我们金九卡就在第一科技大学的门户啊，所以我们金九卡从一个非常很典型的一个农村的一个作田的一个社会，是现在转变成哇，我们遐上好的建案、上水的厝啊、上有价值的土地，即马拢伫我们金九卡了吼。啊，伊遐来主供的是我们的关圣帝君啊，是我们的关圣帝君，而且我们这两个宫庙呢，也都非常的在我们的里面哈。所有我们的乡亲的信仰也都非常的虔诚啦。那因为在我们这个老部落嘛，老部落都遐个较早移民来，遮个我们的乡亲嘛，遮个先民，遮个长辈。那么在我们头口来讲吼，我们头口是一个很特殊的地方。我们有很几个大姓都在我们那边就落根，比如说在我们头口来讲，姓郑的哦，姓郑成功的郑的。姓庄的，庄子的庄了，姓庄的，姓李的，姓寇的，姓戴的，哦，还有一个很比较特殊的姓周的，哦，以前那个周敏那个周，哦，这几个都在我们土库老部落里面呢，算是非常大的一个宗族，所以他对我们整个清宫里的一个进步的一个，还有他的进展呢，都非常影响非常的深。那么台湾金九卡。哦，虽然大家都说金秋看，上面是不是有香蕉？但是我想以前应该有了。以前种很多香蕉，所以才有这个地。金马起，金马起又不快掉了哈，因为金马地价太贵了，那一颗香蕉种起来地，我们那一块地恐怕都不少钱。是是是。哦，金秋看，我们有两个大姓，一个姓花的，花木兰的花。哦，花蛮特别的。哎，对，还有一个姓詹的，我们詹天佑的詹。是。因为这老伯都加上也通亲的状况，大概就会比较多啊，所以。我们这两个峡谷，我们这古的峡谷里面，因为大家都是变成说通婚的状况就会很多，所以变成大家都亲戚，所以我们清宏里还没有发展成像那工商的时候，我们是非常非常的团结，因为大家都熟悉嘛，大家都亲戚啊，是，哦，你若搞我安怎，我嘛大家亲戚，等于你若搞我安怎，就变得死我拢所有的人，所以我们那个地方原本的。民风哦就非常非常的团结，哦，所以讲这是阮遐的状况啊，因为有古早遮的姓氏、遮的先民伫遮落基，所以阮嘛遐嘛做者阮的老厝，虽然即马大家环境拢做好嘛，所以厝得爱盖嘛，得爱起，但是阮即马嘛要有几间啊，比较老的这个建筑老宅是哦，像我们那个庄家的古厝，哦，就庄家的古厝，还有我们姓周的周姓的一个古厝嘛，拢要买卖。当然呢，今麦阮遐嘛要有足济，阮遐那个三合院哦，三合院这样闽南式的建筑嘛要足济啦吼，尤其伫阮这老峡谷内底看到，拢随时可以碰得到。那其他的都是属于新建的房子了哦，是啊，所以我阮请阮遐今麦。因为地价虽然很高，但是房子盖起来吼，透天的了，透天的。如果是跟高雄比起来，我遐当然叫做俗的嘛，我遐还要千几万的透天的嘛。哦，所以讲做些安尼少年的，做些安尼乡亲拢会来我遐来个是，因为这个我们这个里有个好处，因为我们的交通也非常的方便，我们面临捷运，也面临高速公路，所以在四方八达都非常的好。
所以我嘛讲对阮这个利益，我嘛足有信心，要讲阮这个利益以后也是变成一个非常非常好的一个。很适合居住的环境，这样子合宜的一个地方，是，所以从里长这样子讲来啊，过去大家那种部落的感情都非常的好，所以那种社区的凝聚力感觉就是很棒。所以今天呢，里长呢也带来相当多他里内志工妈妈，到现在虽然发展比较工商了，还有很多外来的居民居住，不过融入到你们这个清风里，也可以感受到那种大家的情感，是是是，非常的紧密。那今天呢，里长呢就带来许多志工妈妈的爱心啦，对，可以帮我们介绍一下吗？我今天哈，因为我们最近在我们那个里里面哈，我们那区域很广，所以我们那边我们在红道老人基金会里面也特别在全省规划了50条我们的清理型的一个路线，那么其中我们清风里就其中的一条，那么我们那边可以从看到古迹，看到人文，看到环境，到甚至可以看到我们第一科技大学的生态池啊，请安给你刚刚我们这个港都，我们这个庆联刚刚所办的我们这个幸福列车一日游啊，就有那嘛去桂冠乡，桂冠乡去看卖啊啊！我那上特殊的是讲，我那有4条 K， 有4条 C 啊，4条 C 就是电波 K， 有牛屎坑 C， 有角秀 K， 有红沙处 K 啊，所以我们那边的环境说实在的是非常的好。是我按这个办法当去看，哇，我的电波 K 的规个都拢鱼呀。哦，几个东西啊！现在可以当看到足多鱼啊！哦，足多鱼啊！哇，很难得。所以讲，请阮的家庭班吼，按这个去办活动的时候，按所有中午所用的餐点都是由我们家庭班的妈妈他们来做。哦，所以讲，请那像这個，就是我特别这个的，我特别拜托哦，要来时我讲哦，我这个像这糯米卷，就是阮的。对，这糯米卷要跟大家特别介绍主力者的啦。阿哥呢，外口呢，伊是用这蛋皮、蛋黄跟豆皮。哦，蛋黄跟豆皮，所以吃素食的。素食的，素食的。哦，也可以用，非常的贴心，而且做起来很漂亮。对。啊，这是我强贵，就是我一个林妈妈哈，就准我们都叫她准妈妈来做的吼，啊，以及这其他东。真材实料，所以感觉还有香菇，是不是？对，牛菇，就是菇渣味。对，啊，这嘛熟悉嘞，我这嘛是熟悉嘞。哦，啊，像我接管这个含鸡包，含鸡包因为外面我们常比较看得到嘛，吼。这是阮这个立环，吼，阮当家亲班嘞，哦，阿们立环特别来做诶，啊，这个是坐车诶，啊。刚才我们主持人刚刚看说，这螺蛳，对，啊，等这是螺蛳掉，但是是铁的螺蛳。有点像铁蛋啊，铁蛋，但是我们就非常非常的好吃啊，所以说这个吃起来就不像我们的卤蛋了、啊、但是就非常非常的好吃。因为卤蛋比较常吃到，所以对，妈妈们还运用不同的创意把它变成铁蛋，所以颜色比较深。但相信呢，吃起来那个口感应该是蛮香的，对，很有嚼劲，那个香气会越嚼越香。你看我还没有吃就可以讲这么好，是啊。阿姨，你我们的家庭班、喔、都一直在参与社区的工作，也都参与在里里面的工作，所以我们老板活动有啥，我们的家庭班的规个拢做会出来。我们的家庭班的妈妈非常的多，而且都非常的热心。啊，因大家拢是卧虎藏龙啊，拢卧虎藏龙，随时就可以办出一大桌的东西出来。啊，像我们有时候办一些活动，包括我们的志工的聚餐呢、啊。哦、一个人一道菜的聚餐，他们也都非常非常办得非常非常的好。从这边我相信就看得出来，从摆盘啦到整个配色呢，都非常的棒哦。那里长呢也都会很厉害，会发掘这个人才。没呀，拢是大家地方，因为我们这个里哦，因为很大啊，所以原则上我们的志工哦，志工啊，你讲像这大的里，当然我安公就有足大足大的里啦。啊，我那是。因为土地也比较大啊，大部分都是透天的啦，大部分都透天的比较多。我们的大楼大概20几栋而已，大楼大概23栋而已啦，啊，其他都是透天的。所以说我们平常有很多事情哦、喔，说实在的都是志工在帮忙。你有个客户啊，我真的就是不可能那么多事情不可能的哈、喔、啊，所以我意思是说，我们的志工里面哈、喔，我们的志工里面就有好几种志工哦、喔。我们包含巡守队，
环保的志工，就是环保回收的志工，还有我们的灭蚊的志工，还有我们有一个关怀站哈，关怀站的志工。那么我们在这一部分的志工里面哈，我们大概有，因为志工都要办保险了，我们大概就有150个这样的一个志工了哈。啊，最近我们也参加我们水利局的一个自主防灾的一个社区的一个这样的一个社区，所以我们最近也一直在做这样的一个活动。那么我们在这些志工里面，讲真的，大家非常的打拼了哦，大家嘛非常打拼。比如讲，因为我莅临吼，有八个公园了，我们有八个公园，我一个里就有八个公园，这非常少见。所以我们讲个笑话说，每次台风过境哦，我们男子有些里哦，他没有公园，对，所以他都还要消遣我说啊，洪台伯地官家来。因为台风经过他们那里，没有树可以倒，没有公园，没有树可以倒。可是台风经过我那里，哇，惨了，很多树甚至会掉下来，甚至也会倒，所以就要发动我们很多志工。你要去看有没有积水等等的。对对，那所以说，就这一部分哦，所以我们的志工来讲，在社区里面哦，确实是一个非常非常的重点的一个地方，非常重要的角色，非常非常重要。那么像我们在志工里面，我们有一个从很久。很久以前就留下来，我们青光设计发展协会里面就有一个资源回收的环保的志工。那我们这批志工里面呢，就我非常的钦佩哈，这样我们已经做了20-30年了，已经这20-30年，我们每个月都在执行这个环保回收的这个资源回收的这个工作。那这些资源回收的工作做完以后，我们把收入的钱呢，就放在我们对我们社区这些。有急需、有急难的这样的一个乡亲的身上，哦，都是用这样来做。那么我们在做这些资源回收的这些，很多都是长者哦，都是长者。因为我讲真嘞吼，像阮遐，因为都是土地重化以后，原本是农地嘛，现在都变成建地嘛，所以说是土地都是一翻就好几倍了。大家嘛，讲真嘞，我唔是娘，无真啊，做些遐时代，讲真嘞，都是很有钱的。可是他们能够放下身段哦，我很钦佩说，他们能够家里很有钱，但是放下身段来搞完这环保回收的工作，这一点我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感谢。是，也是我们需要学习的。对，真的，我请问这少年的哦，对，因拢为种七八十岁嘛，所以对我来讲，遐是长者，啊，阮算少年的，虽然阮六十几岁啊，嘛算少年的啦吼，啊，所以讲非常钦佩阮这时代，阮这时代这样的一个投入。他来做这些公益的事情，我非常非常的真的非常非常的感谢。嗯，真的，一个里要发展的好，我们的整个里民啊，还有志工，当然里长的带领也是非常的重要啦。对啊，没有啦，我们原则上说实在的啦，一个里的，给你里只要人口多，事情就会很多了。啊，真正你里长哦，真的你能够做的哦。公职人员，因为我是公务员退休，所以我现在都全身投入在里里面了，全身投入在里面。可是的话，还有很多人要来帮忙，比如说我现在公关的巡守队，我巡守队是每天，我们一年是365天，天天要出勤的，每一天没有一天休息的。我们只有休息两天，只有休息两天是什么事情呢？就是说我们每人会安排我们巡守队去自强活动。哦，去做自强活动，带他们去旅游啊，走走这样子。去等于去研习啦，去参谋，去学习人家的一个作为啦。嗯，大概我们就一年360天，就是这两天。所以我们每年我们新手队在我们那个男子分级里面来讲，哦，我们的成绩都是非常非常好的，非常优秀成绩的。对啊，所以刚才我讲到我们那个环保回收一样的，我们。这几年我们男子气功所一直帮我们，都叫我们要提报那个参加那个什么评比，资源回收的评比。啊，讲真了，就我那讲，我拢真正在做，真正在做啊，也有它的效果，也有它的成果存在。啊，所以我们后来我们气功所叫我们一定要报，那报真的每年现在我们也都有在得奖了，是，也在得奖了。对，因为真的不容易啊，365天只休息两天，那其他的这些日子每天都有
志工的投入，那加上里长的带领呢，哇，大家也都是也是做得很开心啦。对对 对，相信那种成就感并不是金钱能够换取的。是对呀、啊，是，所以其实也很推荐我们观众朋友呢、嗯，到这个清风里，不管去走走啊，看看是不一定就喜欢上就买房了。对呀、啊，对呀、啊。对。啊，我讲像阮的孙兄弟哦，阮孙兄弟一天得爱五个人嘛，一天一个晚上就要五个人出勤，但是阮的队长、阮的副队长、阮的总干事原则上他们天天都会到。不过我们那边还不错，我们那边很多分局的长官哦，他们也都会去我们那边去跟我们慰问呐、啊，都会去跟我们去那边去慰勉啊、哦。所以讲，阮大家做起来，阮嘛足欢喜的，因为阮遐土地宽啊，所以说，治安状况安公真正啦吼，在我们城市里面说，全部都没有那些治安的状况，公像比如说，窃案呐、啊，哦，那真的是不可能的。但是我们的算起来，在我们整个男子来讲，我们那边算好的了。因为大家买房其实也会考虑到治安的问题。嗯、对对对对，这个是一个重点。另外，因为湾那我刚才介绍有四条河流，所以现在我常常会接到我们的乡亲打电话问说：“哎，李亮，我今晚要当对买厝，要给你问水的呗？遐会饮水的？因为有客，大家会欢乐。对，欢乐。”有溪哦，你平常去看溪流很漂亮，但是他就很烦恼说，以后如果做大水做台风、嗯、会不会淹水？一涨潮。不过、啊、我们这几年来了哈，这几年来因为真的政府投入很多，那么我们也透过我们的中央民代哦，中央民代，我们那个区域哈，我很幸运哦，我是很幸运的碰到我们有很好的乡亲，很团结的志工，另外我那个我的区域哦。对，从中央的立法委员，我们就有两位嘛，就在我们的左蓝区就有两位啊，一个黄立伟，一个是那个刘立伟嘛，哦，他们两个啊，另外我们的市议员，还有我们高雄市政府里面，哦，真的对我们里里面的支持哦，我都非常的感谢了啊，因为我那时候基本上都中了了嘛，我们那边都重划好了，所以原则上大概要做的就是一个。公园的整洁，还有马路的平整，这一部分是比较平常我们要去注意而已、啊、所以我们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一个生活环境的一个地方、啊。而荃湾现在政府原则上是把重点都放在我们的这个登革热的这个防治嘛，是。所以湾是特别摆哦，特别摆，一定带了很多志工去做我们整个社区的一个防蚊的一个防止登革热的一个工作了、哦啊，这部分在阮区公所吼，在阮的区长率领之下，说实在的，真的非常，我们执行的非常彻底。啊，我一生里面，我一直说，我到哪个地方都有很多人在帮我的很多忙，所以我是感觉说，都是我底下我们那些志工还有好朋友在帮我的忙。像请阮里面，我们里面就有两个李干事哎，哦，啊、很多里的一个，或是哦里面就有两个李干事。那我们李干事像洪文呐、啊、敬贤呐、啊，非常非常的、非常非常的、非常的、非常的棒。是，我觉得这真的还是要不管大家的帮忙啊，当然是里长自己的好人缘也是很重要的，因为您带头的如果没有很尽心尽力的话，大家也是看在心里。是 是。那我相信呢，今天的节目当中呢，我们了解到清风里非常的多，尤其呢里长的讲解之后还带来这么好美食，这样社区美食并不是一般哦，我们能够吃得到，在外面就买得到的。我也很希望说，安湾青龙力在年轻的朋友也可以一起动起来，一起动起来啊！因为像我是绝对的说，因为年轻人一定会比我们更好，所以我很希望我们里面的年轻的朋友，在两年后有人能够来接我的棒。是，那么我一直很相信年轻人。新的里长一定比我做得更好，这么互相学习、我们清风里也会来越来越亮丽了。是，好，谢谢。所以说大家不用连环的说请阮请阮现在阮用的吼，我们清风里的长者有个好处，他都很愿意付出啊。因为我们现在清风里我们没有活动中心，原本的活动中心拆掉了，目前没有啊，所以我们的社区发展协会跟我们的里办公室都有。我们的长者他们免费提供在给我们在使用，哎、嗯嗯、啊，台湾的里有一个很
特殊的。我们那个里有三个设计发展协会，但是我们这个三个设计发展协会是纯粹哦，都是服务我们的里民，所以我都一直很赞同，因为一个里里面很大，你要多几个设计发展协会哦，他可以来协助我们里长来帮忙来做很多事，是哦，所以也是号召比较多一点的年轻朋友来，大家共同来做事情，他 对我们里里面会更好。谢谢里长，非常感谢，谢谢，谢谢感谢里长今天来到节目当中。区里的大小事情，请您告诉我们，让我们带所有高雄人去看，说给所有高雄人来听。每周四晚间九点，敬请锁定第四频道高雄都会台，公立合理哉。青年港都有线电视与您一起看见高雄。周一到周六晚间六点，敬请锁定港都新闻。